獅子頭，祝福你心想事成。言而無信嘅人群，多感謝你哋，留返祝福你自己。獅子頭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心術不正、精神問題嘅人群，多感謝你哋，留返祝福你自己。獅子頭，祝你發大財。急功近利、投機取巧嘅人群，多感謝你哋，留返祝福你自己。獅子頭，祝你這個，祝你那個，心術不正、好高騖遠、順口開河嘅人群，多感謝你哋，留返祝福你自己。每個人不同嘅磁場，先天嘅磁場、後天嘅磁場，磁場嘅原因，別亂去祝福別人。我所做嘅事情背後是有一份重量級嘅使命，千萬別亂去點讚我。我背後有份天命，別亂點讚我，你們會受不起的。再講一次，三座動力背後有使命，有天命。你們對我玩點禮，就是對天吹水。你有幾條命，敢去對天玩吹口號？